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火器控。任何一种武器装备都要全方位适应在各种恶劣天气下作战，战斗机作为当代最重要军事打击武器更是如此。那万一战斗机在执行军事任务或者和敌方战机激战正酣时，突然下起瓢泼大雨该怎么办？我们都知道，大雨阻挡视线，甚至会严重影响普通交通工具的行驶，更何况是飞在空中的战斗机。而普通交通工具都是用雨刮器这种方法处理到阻碍视野的雨滴，就连一般的民航客机和运输机都有雨刮器的。可战斗机为了保证最大限度地发挥高空优势，完全不会考虑安装雨刮器。那它怎样防止大雨模糊视野，从而保证不影响战斗力呢？为了解决这个方法，世界各国纷纷各出奇招，大部分国家都是给挡风玻璃涂上防雨液体。防雨液的主要成分是酒精，能最大限度地增加水的张力，并且该液体与雨水互斥，雨水落到挡风玻璃上后会自动脱离。俄罗斯使用的方法最为原始，在战机上安装加热电极，当水滴落到战机舱盖上时，便会用高温将水滴蒸发掉。曾经我国也用这种方式，可为了让战机飞行员更加安全地驾驶战斗机，确保万无一失，我国研究出了更加先进的方式。我国20艘航母计划曝光，这是真的吗？微信搜索并关注军事视频，回复计划，观看精彩视频，了解详情。我国最好的5代隐身战机歼20的座舱盖上就附着了一层纳米金属薄膜。纳米金属薄膜不仅可以切断对人体有害的电子辐射、红外线和紫外线，还能防止水滴依附在座舱盖表面。这种方法唯一一个缺点就是成本比较高。可我们也知道，相比较战斗机的损坏，战机飞行员是无价之宝。培养一位战斗机飞行员，不光耗时耗钱，还要找万中挑一的学霸型人才。除去这些都不说，保证每一位军人的人身安全永远是第一任务。所以成本即使再贵，也要不惜一切代价做到最好。如果觉得我们的节目还不错，请点击我的头像，免费订阅火器控头条号。原创虽不易，但我们会坚持每天更新。您的关注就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，谢谢。